هو في زبون اشتري هذا بعدين هو يروح يعطيني.那就我们买了第10台了。那就没做了。你说我们跟你去买呢？他说你要买多少台可以过去那个。这个在这边学下去好了，不是你不要把这个机器学的那么复杂。没关系，买个买个3-5台就可以了。啊，一次性拆完的，不用打理交接的，不要接的。